有人在暗中帮我们，会是谁呢？刚才我也注意到了，不像是国军，应该是五八路。五八路的神枪手多，他们子弹少，必须要练好枪法。伤亡多少？阵亡五个，伤六名。新兵情况呢？暂时没事。弹药还有多少？买到坚持的不能吃。长官，那帮新兵怎么办？我答应过他们。 必ず、無事前に町部線の場所に着き、狙撃者を射殺するのを頼む。 听到请回答。 集合！ 我们本来就在打伏击的，现在已经变成阵地战了，敌人马上就要开始猛攻。一会儿你负责右路的拐子，郑总台、刘德彪，你们负责左路的拐子，政委、张继贵，你们集中作战。新兵还是负责给老兵上子弹，知道？站住！是。
家都检查好枪支，尽可能避免子弹，没有把握不要开枪。就咱们这几个人啊，小子，你就等送死吧。啥？为啥送死？咱们可以撤退吗？这种情况完全可以撤退，为什么不撤？你得问龙长官去。你说啥意思？啥意思不明白是吧？姓龙这小子上次出去执行任务，带了一个。就他一个人活着回来了，本来是要送军事法庭的，知道吗？为什么又让他带弟兄们出来？就是让带弟兄们出来，所以他带着咱们弟兄们就在这里死扛着，知道吗？他这在用咱们弟兄们的鲜血为他自己清洗罪孽呢，知道吗？你他娘的给我闭嘴！我们必须坚持到旅长指定的时间，还有三个小时。当兵就没想活着下战场，既然长官不怕死，我们当兵的怕什么？大家都听我命令，准备，打！连长，柜子咋越大越多，像马扎一样？看来那个独眼狼是挡不住了。连长，咱们怎么办？你想说什么？团长让咱协助断旅，咱也算尽到义务了。咱们也有伤员，咱们转移也不方便，咱撤得了。就是，连长，你们撤吧，撤吧，连长，撤退呢？你们的意思，咱们得当逃兵是吧？谁是逃兵？咱小林船长也没有规定的时间，你怎么给我闭嘴？国军的兄弟是跟鬼子那边干着呢，咱们都没粮食了吗？你们这叫合适吗？这样再跟我说撤，我他妈闭眼了，给我逃命！是。
一枪毙了你！啊！别动！龙少奇，听说你带兵打仗有个特点，从来都是你一个人活着，所以你是打一仗生一级，打一仗生一级。弟兄们，他肩上扛的军衔，都是咱们弟兄们用鲜血染红的，咱不能再给人分手当炮灰了，生到死的不明不白。看你小子长贼眉鼠眼，就他妈不是什么好东西。打仗你往后逃，啊？惹事你他妈往前窜。告诉你，再胡咧了一句，我他妈毙了你！弟兄们，鬼子兵力是比我们强大，装备也比我们精良，但我们是中国人，中国军人，我们要有中国军人的骨气。就算战死沙场，我们也不能当逃兵。让人说我们见了鬼子就怂包，就掉裤子，给咱祖宗丢脸。弟兄们，给我打！队长，我们咋办啊？废他妈什么话！啊！终于被割他！
平，长官，长平，长官，长官，没子弹了！长官，我们也跑不出去了。战死沙场也算军人本色，今天就他娘的撞脸一回。喂，老爷老爷，听到请回答，听到请回答。八郎の上等手段に惑わされんな。鬱陶しい野郎だな。優勝金以外の奴らは一人も許すな。はい、進撃。少兄弟、你是第一次当兵吧？就真是默认了，一群娃娃兵。兄弟，你们这仗打的可够苦的啊！我欠你的，我一定会还。嗨，都是中国军人，咱们这都是打鬼子，什么叫谁欠谁的？快快快，让人让人，在这儿吧。
ずしかしかいない敵の牽制を受けて前進することができなかった。弟の計画も台無しだ。アジャー君、この責任をどう取るんだ。あなたの情報は間違っていました。敵にはまだ優れた狙撃兵がいます。何？私の得ていた情報には間違いはない。必ずあの狙撃兵の情報を洗い出すんです。奴の腕は馴染みがある。あれほど高い技術の中国人はそう多くありません。人をすぐにやって調べさせる。それと今後ドアンリュに関する情報は私が自ら責任を負います。医生，杜兰明大爷，他不会死吗？没事吧？真悬呐！那颗子弹从胸口穿过去，离心脏就差一公分了，一边进去一边出来，就连血都没流多少。不过你们这个战友啊，命也是够大的。那小鬼子那手再稍微哆嗦那么一下，他就玩完了。大夫，你还不知道吧？这枪可不是小鬼子打的，这是刽子手他打。啊，这还不是自己人？这还是自己人干的事儿啊？是啊，自己人干的事儿。那你的意思，这一枪是诚心打的？那可不成心的吗？就是姓龙那个中尉，龙少卿。这原来这还不是这鬼子怎么着？自己人干的事儿呢？就是了不起啊！医生，你啥意思啊？哎，我是说，这个枪法要是再差那么一点点，这孩子早就没命了。这些是你亲眼所见吗？我亲眼所见。参谋长，可以找警卫营那帮老兵作证。那个新兵叫杜占明，打中的是心脏，根本活不了了。龙参谋那个枪还真神了，那真是指哪打哪啊。对了，参谋长，我还听那个日军指挥官在阵地前直嚷嚷，除了龙少钦，一律格杀，无论，一个劲儿嚷嚷这个。张伟啊，你是什么时候学会日语的？这么多年，这方面的知识，有时候我就犹豫了一下。好吧，下去休息吧。记住，今天的事情不许向任何人提起。姓名？钱国良。钱国良，山东叶县陈镇柳庄人，父亲是国家，家中还有三弟两妹，曾娶妻，无子。民国21年入伍，受上士衔，擅长机枪、榴弹筒。出去28人，回来只有4个，还有一名生死未卜。你是新八旅资格最老的老兵了，我信任你的判断。我想搞清楚，
到底发生了什么？我们打退鬼子进攻，完成狙击任务，也付出巨大代价，伤亡惨重。还有呢？报告参谋长，汇报完毕。弟兄们是怎么死的？让鬼子打死的。鬼子打冷枪，很厉害，一枪就一个。龙少卿是怎么指挥的？当时他在干什么？龙参谋作战很英勇，弟兄们都很佩服他。龙少卿枪杀杜展明的时候，你在现场吗？报告参谋长，杜展明临阵脱逃，犯的是死罪，那不是枪杀。你和龙少卿在战前和战时一共发生过多少次的争执啊？记不清了。行，参谋长，我顶撞龙参谋，我认罪，请长官处分我。你认为龙少卿指挥得当吗？我和龙参谋争执，不是因为龙参谋指挥不得当。明确回答是还是不是？龙参谋作战很英勇，可是鬼子人太多了，火力也太强，特别是打冷枪的，不知道有几个人，而且枪法特别准。钱国良，我要你回答的是，龙少卿作为一个带队长官，他是否尽到了他的职责？是或者不是？是。下去。参谋长，龙参谋人挺好的，他是真想帮助那些新兵。我已经说过了。下去。你这个年纪应该在家读书。我跟旅长打报告，发你盘缠，让你回家。不中，俺不回家。俺娘跟俺爹被日本人打死了，俺爹让来参军，给他们打鬼子报仇。俺要跟着你去打枪。你也看到了，你的那些同学都有去无回，你不怕死？怕，所以跟你。石涛，到，参谋长找你谈话，快点。去吧。我知道这个孩子想当一名真正的军人。对不起，兄弟，我不想让你当炮灰。好家伙，离着800米就站那儿，咔一枪，把鬼子机枪手定那儿。听大刀他们说。那个姓龙的小军官还枪毙了一个逃兵，对，一枪就卯心脏上了吗？手够黑的呀。更邪门的呀，那枪没卯中心脏，我跟了一路嘛，伤口离心脏就半公分，子弹这头进那头出去，连血都没怎么流。我看那逃兵没什么事儿。这么说，这个姓龙的是有意为之啊？不知道，这玩意儿难说。如果是他有意为之，那他的枪法已入化境了。哎，团长，你不知道，人那枪上有小镜子。又来了，大春啊，你对这件事情是怎样个看法呀？团长，您这算问着了。我这回来这一路啊，我一直琢磨这事儿呢。你说我要碰见那么个主啊，阵前动摇军心，我该怎么处理他？我也会这么处理。团长，那节骨眼不拿枪绑他，那场面没法控制。我心里头也不是个滋味。那逃兵还是个孩子，新入伍的学生。狗日中央军怎么能让学生上战场？是不是？一个人。能够从一个连队的包围圈里独自突围，而且在战场上能够果断地处理问题，这是个人才啊！哎，他叫什么？啊，
龙少卿。龙少卿，你为什么当兵啊？俺娘跟俺爹被日本人打死了，俺想打鬼子给他们报仇。你是鲁山人，父亲是鲁山县东杂货店的老板，你是独子，有一个从小就说下的未婚妻。就在前天，你还接到你父亲的来信，催你回家去完婚。参谋长，俺家的人给俺写的信，你咋能看嘞？杜占明是怎么死的？杜占明没有死，他还活着嘞。龙少官那一枪从他心脏旁边打过去了，他太了不起了。我问你这些了吗？我问你的问题，你只需要做简短回答，是或者不是，听懂了吗？是。你的那些同学又是怎么死的？鬼子打死了，鬼子打龙强。龙少卿是怎么安排你们这些新兵的？他很照顾俺们，不让俺们抬头，让俺们压子弹。压子弹？是，龙长官保护俺们，怕俺们有危险，所以就让俺们在老兵身后压子弹。可他们还是死了。鬼子打龙强。你刚才说龙少卿枪法如神，他和那个打冷枪的鬼子相比孰高孰低？啊，我觉得。你是负责步话机的吧？是。你们什么时间撤退的？时间差五分。之前是否接到了吕布的撤退命令？信号不清楚，好像是。别说好像，就说是还是不是。是。为什么不撤？当时俺们已经被鬼子包围了，冲不出去了。为什么把步话机关上了？因为下去。是。参谋长，龙长官真是一心想保护俺们，可是他一个人敌不过那么多鬼子，还有鬼子的神枪手，太厉害了，他打不过。下去。是。把这个情况上报战区。报告。进来。对，再写一份简报送到我这儿来。嗯，好。旅长，我有两个请求。第一，我失职了，请枪毙我。第二，新八旅内部有奸细，希望你严查。奸细，我们再次遭遇反伏击，日军有名狙击手事先埋伏在我阵地附近，那些弟兄，那些新兵就是被他打死的。你的这个情报属实吗？出去看看，你就知道了。张董才、刘德彪、赵桂勇、何长林、李根林、周孝深、马万富、胡永新、唐金贵、江大成、宋家荣、杜占明，这些名字我记住了。
让我带他们去，带他们回来，我没做到。你不要太自责了，关键是你完成了任务，这才是最重要的。我不是个称职的军人，我失职了。现在是在打仗，你是个军官，不是圣人，不是上帝。我说过我不适合带兵打仗，我说过我不能对别人的生死负责任，可你为什么非要让我带他们去？出色地完成了任务，立了战功，这是第一。第二，你既然认为新八旅内有奸细，你就有责任协助新八旅把这个奸细查出来。再有，眼下最重要的就是把那个日本狙击手的身份查清楚，然后把他给我干掉。婆婆妈妈的忏悔，你也别想在这给我推卸责任。马上拘捕龙少卿。是。你们在外面先等一下。是。为什么要拘捕龙少卿？他通敌嫌疑明显。可是他完成了任务。那得看他付出多大的代价。这是战争，战争总会有牺牲。那么他故意拖延撤军时间，致使士兵无故伤亡，这又如何解释？这次回来的不止他一个人，你完全有机会了解真相。我希望你可以回避这件案子。他这次不管用了什么代价，可终究是完成了任务，他不可能是内奸。我现在只是要拘捕他，不是法办他。如果我有了证据，他还可能逍遥法外吗？